那俩一句话，墓地是多么的寂寞。我跟你说，蝙蝠，咱这个饭也吃了，都没吃饱，都叫你打饱了，我还没吃饱了。那个探绝面子的那个游戏不能玩了，忒疼，是不是？但是咱这个游戏还必须得经营下去。嗯，咱今天打个大腿肚子。这来我的强项，我天天做深蹲，我硬得很呀。来啊，我帮你量，那量探我探那量。哟，他今天有点小软，我让那天探我。我先来啊！我今天叫你知道什么叫双拳难敌四手。来，拉来吧，拉。我现在坚持啊，我都不信邪啊，能疼他不疼？哎呦！哎呦！小华，告诉那俩一句话，墓地是多么的寂寞。